人家买280台酒席，每桌餐标8000，全场不收红包，整桌全部都是龙虾，师傅们都在切龙虾了。好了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芬，现在我在广东湛江吴川的蓝石镇，在后面在办婚礼，感觉阵仗好大呀！现在还在刮台风呢，做台风都阻止不了广东人办酒席啊！带上红包去问一下主人家，看看能不能一起参加杨府婚礼。这台风真的好大呀！这条长廊应该是布置的很漂亮的，就是风太大被吹乱了，雨伞都撑不住了。哎呦！哇，会场好大啊，就是被临时来的台风吹翻了这上面的棚子。主会场现在在抢修，现在去看一下厨房，厨房正在有条不紊的进行当中。带大家看一下这边的结婚酒席上面都有些什么好菜。哇，这边一整桌全部都是龙虾呀，这已经煮好了。现在这个台风天海鲜有没有涨价？哎，没办法了。哇，这边全部都是东星斑。大哥，这样一条东星斑要多少钱啊？几块钱？几百块一条。这边还有炖汤，应该是今晚1人1盅的。哇，每一盘里面都有个大干鲍鱼。它这盘啊都飞起来。这就是吴川特色的炸子鸡。婚礼会场这里还放了一台直升飞机，这是真的吗？第一次近距离接触直升飞机，原来长这样子的。这一排的婚车都是不怎么认识的车啊，这一台好像是主婚车，这一辆车也好帅。好几辆车。怎么你又在这里啊？过来这里等你的。今天烧多少头猪？140，280桌嘛。140头烧猪都在这里。靓仔，你们这边办酒席怎么这么多桌啊？这吴川婚礼的特色啊。会请婚礼人一起来吃酒席吗？会，全部都请的，老老小小的全部都过来。婚礼会场布置的好好看啊，大家都陆续进场了。哇，这是婚礼主会场，太好看了吧！看看这水晶灯，每一个都是现场布置上去的哦。这是不是每个女孩梦中的婚礼啊？新郎你好，新婚快乐！谢谢。今天遇到您的婚礼，可不可以随红包一起参加？随便做。哇，上果盘了，好精致啊！师傅在炸子鸡了，好漂亮啊！在这边的酒席上，除了海鲜多，就是蒸锅最多了。学长被靓仔拉过来这里了。酒席上还配了月饼哦。吴川是月饼之乡。这是吴川酒席经典的八宝饭，手工鱼丸。师傅们在炒粉了，这炒粉超香。燕窝上锅蒸了，也是人手一盅的。这里有1桶的龙虾呀，都拿过去给师傅们切。大哥，现在星海这龙虾贵不贵呀？对啊，每盘6只。靓仔说这一盘龙虾就要500-600了。哇，灯光开起来了，更美更高级了。其实刮台风，大家都风雨无阻的来参加，基本都已经坐满人了。靓仔，每桌的餐标是多少的？每家餐标这个很难定哦，都是名贵食材。这个鱼翅比较特别一点，荷叶蒸鱼翅，红烧的，你看。哇，这么大块的鱼翅啊！对啊，手掌那么大，有好几把上千了。这里的酒席怎么都这么好的食材？我们广东这边靠沿海城市都是吃海鲜为主，包生四肚海鲜这些是必备的。你放嫁妆是什么啊？奔驰迈巴赫 S480。那彩礼呢？彩礼30啦，你家回礼送50啦。今天是全场不收红包的吗？对，吴川大老板就是都不收礼金的，就是不成文的规矩的。太好了，我们吴川就是这样子的。不收礼请全村人吃饭啊？全镇都是啊，全镇人都请过来3天的。那你们吃了2天了？上龙虾喽！哇，在这边吃酒席是不是每次都能吃龙虾呀？肯定有的。还上了一盒荔枝。谢谢靓仔，自己来就好了。多謝大家喺呢個颱風天一樣高朋滿座，多謝。新郎的父母上台，新娘的父母。爸爸媽媽為你哋高興，祝願你哋百年好合，理結同心。靓仔，你是新郎的弟弟。今天哥哥结婚，有没有什么想祝福他的？新婚快乐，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什么时候到你？我生了一个了。今天哎呀，这都不知道怎么安排了。水是财源广进。好，感谢。燕窝也上来了，淋上点这个椰汁，第一口朋友们先吃。人家还安排了表演，让宾客们吃饭的时候可以看。炖汤上了，看看这里面是什么汤，有鲍鱼，有海参，还有鱼胶。尝一口这汤。感觉加了白糖一样那么甜，好鲜啊！龙虾白灼的，在这边海鲜大家都喜欢吃原汁原味的，尝一下，好脆啊，有鲜甜的味道。我最爱的吴川炒粉，只有在酒席上能吃到这口味道。1人1份的鲍鱼来了，这应该是干鲍，好浓的一股鲍鱼香味，还有点像茶叶蛋的味道。海参来了，听说这一条海参一盘就要400-500块，都是现场切开的，太大块了。大不大？这个。哎呀，谢谢大哥。这个美容了吗？满满的胶原蛋白的感觉，像果冻一样，最后一下就滑进去了。烧猪来了，好亮啊！在湛江一定要吃的就是这块烧猪，肥瘦相间的。
大檬菜，蚝干发菜，生的时候应该有巴掌那么大。听说这个生蚝干就要90块了，和今天生蚝完全不一样，口感很糯很粉。鱼翅，哇，第一次见鱼翅这样子的做法哦，一丝一丝的，口感咯吱咯吱的，好脆啊！这一筷子鱼翅应该是要100来块了。鱼胶来了，东星搬上了，鱼丸上来了，发袋子开始打包了。外面的烟花放了好久哦，还没上完菜呢就吃饱了。他们吃不动了，青菜来了。青菜是用来解腻的，西域满堂福山的招牌，有甜的有咸的，吃不完的都会打包回去，不会浪费的。最后一道菜白粥配酸菜，无论餐标多少，一定会有的就是这道菜。烟花从9席开始，一直放到9席结束，都没有断过。这辆车是新娘家陪嫁的嫁妆，很荣幸可以参加这场婚礼，祝福新郎新娘新婚快乐，百年好合，祝福杨福生意兴隆，财源广进。那我们这期就先录到这里喽，记得点关注、点个赞，我是小福，下期